所以台湾真的会卖比较便宜，对。那有很多泰国人去台湾玩的时候，真的会买一双鞋。除了台北是吗？嗯、他说他去别的城市，他觉得有一点很难沟通，因为那边的人是不会讲英文的英文、呃。我朋友他说他去台湾嘛，然后十个男生来，他觉得八个人会很帅的。嗯、台湾男生应该看起来很聪明吧？他也迎回到我的频道。然后呢，今天这期米娅是跟叶子音，大家已经之前看过他很多遍，就不用再多做介绍了。 然后在第一集的接访的时候，大家应该还记得，我们就在问泰国路上的人说，对台湾有什么看法。但我觉得那时候大家评价有点太正面了，哦对啊、大家是不觉得我们在访问的时候，所台湾不太敢讲，如果他们有什么不好评价、哦、也不敢讲，所以都讲一些非常好的正面。 所以今天呢，我们来做比较不一样，我们直接到泰国的网络上搜寻他们对台湾的评价，再来看他们最真实的看法，因为他们不会，我们没有在他面前问他，他们就会想什么就讲，直接讲出来嘛。也顺便跟大家介绍一下，因为我们今天这个是在 Twitter 上面看到，那在泰国这边，Twitter 算是一个非常流行的一个社交媒体嘛，就是跟台湾比较不一样，台湾人应该是用 Twitter 真的比较少一点点，大部分都是用 IG 啊、点书之类的。但泰国的话，这边他们用 Twitter 是真的用很多，所以我们今天这篇文字就是在 Twitter 上面找到。 那这篇文章是一年以前的，但是有三万多者的转发，甚至非常非常热烈的讨论有关台湾的事情。那、嗯、我们就慢慢来看看，说到底他们对台湾都有什么评价？那我们就请叶子来跟我们讲一下。啊，泰国人都有什么评价？我再看一下，虽然现在没有 Twitter，<好>只有 X 啊，啊对对对，现在改名变 X 了。<laughs> 好，第一个是到处都有食物。 非常方便，想要如果想要找食物，不管是路边摊啊，或者是甚至便利商店都有食物嘛，<對>所以店家应该都开蛮晚的吧？在台湾有一些夜市，很、嗯、像之前讲到很多夜市。对对对，他说真的很像泰国的，啊，因为泰国这边吃的东西应该也是非常普遍，嗯、大家来泰国玩应该也知道说这边东西是到处都找得到吃的，然后随便、嗯、都很好吃这样子。对对对，没错。然后另外一个，这个真的很热烈，他就说奶茶真的很好喝的。嗯、台湾奶茶好喝，应该是不用再多讲很多遍。这个上次的影片在问大家知道台湾从 每个人讲第一件事情就是奶茶，对，因为奶茶算是享誉国际，大家都知道台湾的奶茶，所以大家泰国人到台湾的时候应该都一天至少来个两三杯以上。对对对对 <laughs> 我看到有一个人说他是三天喝十七杯奶茶，<laughs> 三天喝十七杯，<laughs> 对，他一天至少喝五杯以上。对啊，哇塞，还有还有他只待三天了，待个三年他可能就会得糖尿病的吧？<laughs> 应该吧。好，那还有什么评价？一个店必须就是新麻辣的。 新麻辣是卖麻辣火锅那一点、呃，对，那一家，对，他说是很划算吧，哦、很划算，对，然后這那个牛肉真的很，对，哦、嗯，新麻辣，这个台湾人应该比较少知道，说原来外国人到台湾会想要去吃新麻辣这间火锅店，大家可能想说，去台湾是不是吃一些那种观光客店，没想到新麻辣也算是。 泰国人必去打卡的一个一间餐厅这，这我也试过啊，对，哦、好吃吗？好吃，因为我觉得很好吃的，又滑算又好吃的，然后肉真的超好的，很高级的。对,对对对对对。然后另外一个是这个是鸡排，大家说台湾的鸡排超好吃的，夜市那种大鸡排市对。然后闻到就想买的，然后大家买了就觉得真的很好吃的。 <对>哦、原来是这样子，原来泰国人也喜欢吃鸡排，不是我在问 <laughs>、啊。那吃鸡排，会也是们配的珍珠奶茶一起吃吗？对。<laughs> <laughs> 然后另外一个是，他说凤梨说是真的要买，凤梨就他本来要买给大家，但是后来是一口就觉得、嗯、好。 那给自己吃就好了，<laughs> 因为真的很好吃哎、欸。所以所以是啊，他买的不够，原本想要买给大家一起吃的。对。然后结果吃了之后发现很好吃哦，我、喔、们不需要给大家，我自己留着吃。对。那下次去可能要真的多买几盒，才有办法送大家一起吃。对。<laughs> 不同的想法，他就说，食、嗯、物蛮便宜的啦，但是。 比较清淡的味道，哦，比较味道这样子。对对对。但这个其实我也可以感受得到，毕竟大家都知道泰式料理就是真的会比较重咸重甜一点点。所以我觉得泰国人吃台湾食物应该觉得没味道也是非常正常的事情。嗯，对那但之前之前的很多访问影片，有一些人提到就是台湾的食物真的会比较清淡一点点，比较健康一点这样子，对吧？应该是我们吃太重了。对，有这就说，所以比较不习惯。 对，大家在泰国的时候应该也会觉得泰国就是非常的辣、啊、非常的咸这样，嗯、所以是相对的，所以它泰泰国到台湾也会有相同的感觉。嗯、哦，对，那这个也可以理解。那看其他的除了食物嘛，看到是他说路很好走，路很好走是指马路比较平，嗯、还是都有人行道之类让你可以走？我我觉得全部的是很平的，因为泰国有一些我们的路嘛是比较不平啊，你走可以。哦 跌倒，跌倒，对我也常常跌倒的 <laughs> <laughs>。所以是台湾的话、就是行人的话会比较安全一点，可以再走在人行道上这样。嗯，可以。但泰国这边的话，有时候人行道真的会比较少一点，或就会很小一条这样子，对对，比较难走。然后另外一个是交通，交通，他说交通很方便，像日本，然后也比泰国便宜的。 对，就大家应该比观上可以想象得到，因为毕竟大家会觉得来泰国好像什么东西有比较便宜，但是以交通上来说，尤其是像台北的捷运啊，其实真的是比泰国好要再便宜很多。对对,對,對然后，捷运太贵了。而且泰国的捷运毕竟线也没有很多条，所以在台湾的话打其实是真的比较方便，然后可以换线啊，换、嗯、到不同的站，搭完捷运又可以再骑 U Bike。对对对对对。到哪里都非常的方便，就可以直接到达地方。来、嗯、这边话，常常就是你搭完捷运。 他再搭个摩托车这样，然后才可以的，他搭到你的地方。嗯，另外一个是买东西了，他说台湾店比较不会骗人。比较不会骗人是指什么意思？我们泰国人觉得，什么去那个观光客去是的是去的地方吗？嗯、对，会被骗。比如说什么当地人买，应该是比较便宜，然后观光客还是外国人买是更高的。通常泰国会有，但是台湾。 应该每每个店都一样啊，买。他写多少，那谁来买都一样的钱，这样。对对对对对。那在泰国的话，可能会他没有标价很清楚，那不同人来问他就给不一样的价格。对，<意>哦，然后这个我也很同意啊，就是他说鞋子很便宜。这个算是我在泰国非常非常多人都跟我讲过这件事情，但是我一直没有很了解到底为什么泰国人都喜欢去台湾买鞋子。嗯，因为那边的鞋子真蛮蛮便宜的、啊，比如说在泰国吗？ 你买五仙，在台湾你买到是两仙啊？它是同一双鞋子，对，同一双，然后同一个款式。所以台湾真的会卖比较便宜。对。那有很多泰国人去台湾玩的时候，真的会买一双鞋子回来。对对对，我们去一定要买的，因为那边真的很便宜。那除了价格以外，款式有什么差别吗？我觉得在台湾款式比较多，然后比较新的款式最要来台湾。嗯，真的是这样子啊。對,对对对对对。所以就是不只是比较便宜，还会有更多的款式让你可以选择。对。然后另外一个是哦。 很好笑，但是是真的。台湾那边是店是真的很晚开，然后也很晚关。对，台湾应该大概都是可能十点到十点之类的吧。对啊，所以,所以泰国的店会更早开门。对啊，因为我觉得如果在泰国你你七点可以买买到很多东西了，七点八点，8點 <laughs> 但是八点再去玩什么都没有。七点出去应该只剩便利商店跟早餐店而已吧？<laughs> 对对对对。 所以在泰国店真的会，就是一般的商店会比较早开门。嗯。那比方说它是七点开的话，它也会到很晚才关吗？还是它就很早就关门？要要看有一些是七点开，它应该是十一点晚上关，也有有。嗯、开这么久？有有有。有有但台湾普遍应该都是十点之后才开门这样。对。那有些百货公司甚至可能十点、十一点，甚至更晚之类的。嗯，是的。嗯，嗯除了那个是哦，空气很好的。空气很好。嗯、对。 嗯，我毕竟我自己是台中人，<吗>所以我从来都没有觉得空气很好过。但是，在我来来玩泰国的时候，其实泰国这边是真的有更糟了一点点。像不管你是，嗯啊、然后或者说是每年的那个清迈的那个雾霾的时候。 比起来，对台湾是真的会比这边再好一点点，但是我也不敢说台湾是真的很好这样子。哦，但是这个他说，嗯、呃，除了台北是吗？哦、他说他去别的城市，他觉得有一点很难沟通，因为那边的人是不会讲英文的。哦文嗯、比起来的话，应该台北人应该会英文还是一定比别的城市再更多一点，可以理解。就跟我们来。 来泰国的时候，有时候出了曼谷会英文的就越来越少。嗯，对。像前面有一集在做语言的时候，他们也有在讲到说，其实曼谷的大部分英文都还听得懂一些。嗯。但出去曼谷的话，可能就会的就越来越少。对对，有一点。台北就是东京加曼谷除二、嗯。所以是说，台北就是借在曼谷跟东京之间。对。比曼谷再更进步一点嘛？对。然后，但是又没有到东京这么好。 啊、哦，这是应该是跟东京干净吗？啊，uh, 对，就台北好像比那种干净，嗯、但是又没有到东京这么干净，<對>所以就永远都卡在中间的感觉。Uh, uh, 然后另外一个应该是，应该台北是没有那么太多人那种的，哦，比较不会那么拥挤。對對對,对对对对。那东京可能拥挤感会更重，那在那边有时候比较有压力这样。对对对，是的。啊、哦，这个是我最常看到的就是台湾的男生很帅的 <laughs> 不是不是因为我坐你旁边你才这样子讲吧？不是不是因为这样吧？不是是别人讲的啦，哦、大家很多人这样子讲吗？<laughs> 对对，其实很多人在讲啊，呃，我朋友他说他去台湾嘛，然后十个男生来，他觉得八个人会很帅的。他 <Yeah! S 1> 这么夸张？泰国女生啊，嗯、他比较喜欢白白的男生的哦。哦，这个我上一集影片的时候，我就有在就是街访泰国女生他们喜欢哪一种男生，嗯，还没看过可以点上面去看。那他们很多人都喜欢就是那种。 叫亚洲脸孔嘛、啊，对对对对脸白白但也不只是台湾，很多国家其实也都有，但是台湾有包含在里面。對,对对，嗯,嗯，台湾男生应该看起来很聪明吧？因为、嗯、是很多人在怎么戴眼镜，戴眼镜 <laughs> 可能不是因为读书的关系，大部分是玩手机和玩电脑。<laughs> 不知道，因为看到他们在剪那個，就那很很帅，然后也戴眼镜的。对，了解、嗯、了解。了解最后一个是他说他是一个女生，他可以是底去啊。 对，因为比较比较安全嘛。他说他在地诊科，他他觉得很安全，然后可以睡觉。<What? 笑> 还不错的例子，但是也没有很推荐大家，就是一个女生自己在建德的时候自己睡着，嗯、还是没有到。對對對對以台湾人来讲，我觉得也没有到非常非常好。对对对,對。對但是台湾的话，应该是相对来说会比较安全，就是晚上你自己走在路上，也不用太害怕什么的。 哦，对对对，他说在在路边也可以走啊，因为你们的路灯吗？哦，比较亮。对对对。泰国泰国有时候路是真的有点暗。暗。对。那个路灯很很久才一个路灯，不知道是,是，对,对对对对。想要省电费还是这样？对 <laughs> 有时候我自己在骑车坐车的时候就觉得、欸，这么暗，怎么司机还看得到路？对对 台湾路灯是真的很多，所以比较亮一点点、嗯嗯啊、比较亮，看起来就比较安全一点，这样。对。所以这篇就是我们刚刚前面讲的那一篇讨论台湾非常热烈的一篇文章，然后我们分享给大家听。这一旦有一些比较正面的，那当然有一些，比方说像食物比较清淡一点点，那我觉得都是个人的主观意见而已。 所以也并没有听说，就一定是非常好吃或非常不好吃。大家有不一样的口味嘛？口味对对就。就跟台湾的食物，也不是全部台湾人吃的都一定觉得好吃。对。所以<对>谢谢叶子姐跟我们分享这一篇，啊、因为在一般台湾人的话，在台湾应该很难可以听到这种评价。那我们今天就是在网络上实际查看到泰国人对我们的评价这样子。那绝对谢谢叶子姐。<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了，<好>谢谢，拜拜，拜拜。